told your friend you're not okay, and tell me what's wrong and why you never said you felt that way. And guess you're trying to stay strong and fake a smile until I look away. But I've known you too long, it hurts to watch your blue eyes fade to gray as you fade away. 哎，我给你变个魔术呀，就是你信不信我能给你变回家去？变回家？对呀、啊，不可能，不可能、嗯！你这样子吧，你先把眼睛闭上，我数三二一，你再睁开眼睛，看你在哪里，行吗？啊，来，三二一。那你这不忽悠我吗？这不还在这儿吗？对呀、啊，你漂亮到家了呀。哎，我就问一下你，你喜欢吃什么水果呀？水果、啊、比较喜欢梨吧。梨，哎，我也喜欢吃梨。你知道为什么我喜欢吃梨吗？不知道，因为黑凤梨啊！哎呦我的妈！你看到没有？我这里有笔啊，我能不能在你脸上画个口子，然后再在我脸上画个口子呀？为什么？因为这样我们就可以变成两口子呀！哎，就是你这衣服是用什么料子做的呀？肯定是布料呀！布料？那你知道我的衣服是用什么料子做的吗？做你男朋友的料。哎呦我的妈！也算不上流氓，也算不上仙，可就是看不惯这。你好漂亮。我知道，大家都这么讲，都这么讲。哎，就是，我问一下啊，就是如果啊，我们一起去看花海，你肯定很容易走丢。为什么？因为你跟花一样美丽啊。我以为我像蝴蝶一样飞走了。哎，就是你平时喜欢熬夜吧？对啊。就是熬夜对肝不好，你知道吗？没办法，因为工作。工作？嗯。那我还挺支持你熬夜的。为什么？因为这样我才能天天对你说小心肝啊。你好会呀！那我问你，如果有一天我走丢了怎么办？我走丢了，我报警啊。那你为什么不提前报警我呢？提前？哎呦我的妈！我算不上流氓，也算不上仙。可就是看不惯这。你相信一见钟情吗？我不相信。像你那么漂亮，我想见一面。哎，就是你啊，就是我感觉看你就像看一本书，你知道吗？我也是看一下。哎呦我的妈！我算不上流氓，也算不上仙，可就是。我能看得出来啊，你肯定很有才。我用眼睛看出来呀，你的绝世的身材。哎，我跟你讲，就是我再过一个月就结婚了，你要不要来参加我的婚礼？为什么我不能当新娘？那新娘不来的话，我和谁结婚呀？哎呦我的妈！贪财有道，好色有道，博学有识禄。你知不知道这个世界上最好看的蛋是什么蛋吗？滚蛋！我觉得你好幽默。我觉得不是啊，我觉得是你的脸蛋。然后就是，哎，你冬天干什么被子呀？棉被。棉被？你知道我干什么被子吗？你干什么被子？你这个宝贝儿。哎呦我的妈！感觉我贪财有道，好色有品，博学有识。你知道南极吗？知道啊。那你知道北极吗？知道啊。他们都不如你美极了，你知道吗？哎，你就是这个天气，你盖几床被子呀？正常人都盖一床嘛。盖一床，我盖五床被子呀。你盖那么多不热？但是都压不住想你的心呀。哎呦我的妈！贪财有道，好色有品，博学有识。感觉到你这个人特别危险。为什么，老板？为什么这么说？因为最迷人的最危险呀。哎，就是能不能帮我做一件事情？什么事儿？哎呦我的妈！As you fade away.